大家好，我是旭辉。你有因为肩颈酸痛而去做一些伸展动作，可是做完之后你会发现，对我们的肩颈好像也没有太大的帮助。那你可能会觉得肩颈伸展方法不是大家一堆吗？就是肩膀往下，手往下，然后用这个方式拉，或者是双手抱着啊，然后低头这种方式哦。那其实这个是蛮常见的，但我要教大家更有效率的方法。为什么要去拉伸我们的脖子？经常在工作，然后可能是打电脑，那可能头会习惯性的往前。那除了头往前引之外呢，还有很多，譬如说容易紧张的、高压的，或者是呼吸模式有问题。你可以去观察你在呼吸的时候，在吸气的时候会不会把前侧这边拉得非常的高哦。你可以试着用手掌掌根的位置，好放在我们胸口这个位置哦。那试着吸气的时候，观察这个手会不会因为你的胸然后整个往上提很多。如果说每次吸气，你胸口这边先动的话，那可能是你的紧致呼吸做的太多，手会觉得不舒服啊，然后不动的时候啊，然后肩颈就会觉得怪怪，就很想要动一动，然后转一转头啊之类的。或者是有些人会有手麻的状况啊，然后觉得手按这样紧紧的。那这些可能就是我们的斜角肌去压迫到血管跟神经的所以呢，我们可以试着定期去伸展它，让它维持良好的弹性跟空间让我们的神经跟血管不会去受到压迫。所以在这边我教大家一个技巧，你只要加一个东西之后，你的伸展的效果会提高非常多倍你只要准备了以上这些东西如果你有这种宽版的长的弹力带，或者是像这种瑜伽绳如果你用毛巾或者是皮带也可以等一下要伸展的位置第一个是斜角肌斜角肌我们会有分成前、中、后3条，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上斜方肌我们先试着用瑜伽绳来做示范第一个位置我们会放在肩膀的中间我们在摆放的时候，如果你不太确定你的位置到底正不正确，你可以试着看着镜子来操作好，那我们先试着放在中间因为我们要做的是斜角肌。这个方式很简单，就是你只要一只手往下，好，就前面这只手往下，那后面这一只手呢，往你的对侧这边拉过来。那这时候肩膀这边呢，它就会产生一个从前方然后往后面拉紧的这个动作，它会把这边的皮肤跟肌肉先做一个固定。因为我们在做伸展的时候，很重要的一个重点就是我们必须要有一个点是固定的，它才有办法去做真的拉伸如果我们没有办法做固定的时候，我们可能一边一拉，然后这边就跟着动，等于说我们做的都是白做的。所以第一个很重要，前面的手先固定好，然后后面的手再拉。那一拉的时候，你知道觉得肩膀这边的皮肤有被拉紧，那这样就可以了。这时候呢，就把头往对侧倒过来，对侧倒过来呢，觉得这边的皮肤有被拉紧就可以了。所有的动作都一样，就是你觉得有紧一点点的绷紧的感觉就可以了。在这边稍微停个5秒就可以了，然后开始往上看，然后再往后仰一点点，然后回来。好，这个是我们的前中斜角肌，你可以这样做。那后斜角肌的话，你可以试着把这个皮带呢拉到脖子跟肩膀的交汇处的位置。原本是往下这样拉过来，你可以再拉斜一点点，再拉斜一点点之后，一样也是前侧先固定好，然后后侧呢这边拉，只要觉得皮肤这边有被拉紧就可以了。后斜角比较特别它跟前中斜角肌不一样，它需要往前所以我们必须先侧，然后往前。你再看向对侧的口袋，如果说我现在是压的是左边，看右边的口袋，往下转下来，停个5到10秒钟，然后再转回来。那这样我们就可以精准的做到斜角肌的拉伸接下来是上斜方肌可以摸一下肩膀这边有一个突突的骨头，从这个骨头往前方这样摸下来之后，这边会摸到锁骨的窝有一个沟槽的地方，那它的位置刚好就是在这个沟槽跟这个突突骨头的中间这个区段。所以我们压在这边之后也是一样前侧固定，然后呢在这边需要做一个动作，就是你的手可能本来是从臀部的中间这个位置，然后放到对侧就变成左边，完全是在左边这个位置。那我这边压紧之后，这时候很重要一个点我们要先转头，
我们先转头，然后再侧，用这种方式来操作。然后这时候再收下巴，然后看向左边的口袋。好，一样5到10秒钟之后解开。好，这个方式可以很准确的去拉伸到整个上斜方肌哦。那如果你现在是用这种弹力带的话呢，它可以用一个方式哦，你可以先把它挂着，很像背那个男生以前在当兵的时候可能会背那种执行带哦。那这样背了之后呢，你可以试着先把脚对侧的脚一踩下去，那踩下去之后，它就有一个自然的张力哦，再往下压紧。那往下压紧之后，你稍微调整一下，前面拉，然后后面，哦，等于说像这样子，前面拉起来，然后后面往下拉，把它调一下，调到拉紧之后呢，这时候我们就可以解开我的对侧的手。对侧的手有什么好处呢？就是因为这边固定了，我这边再把我的耳朵稍微拉一下哦，它这个拉伸的感觉会更加的强烈，而且更精准有效。所以一样，在这边我就变成同侧的手，就是因为我现在是用左边嘛，我用同侧的手去抓着弹力带，然后往下拉，一样也是向后固定。那向后固定之后呢，我的对侧手呢就开始抓着我的耳朵，抓紧之后先侧屈。抓紧之后侧屈，一点点就好，你会觉得这边有被拉紧。那这边我的手指头就夹着耳朵，稍微提起来一点点。哦，这个你会感觉到前手会有那种紧绷的感觉哦。然后在这边呢，再往上看一点点就够了。一样5到10秒，用这种方式，然后就一点点往后仰，像要伸懒腰一样的头往后仰。那这样会做到整个前中斜角肌哦。如果我要做到是后斜角肌的话，我就可以把这个移动到脖子跟肩膀交汇处，一样抓着带子，然后再往下拉紧它，然后重复跟刚刚做绳子的动作是一样的哦。这边一样可以先手抓着耳朵的后方，先往下低头，转头到对侧，然后看着右边的口袋。好，停留5到10秒钟，然后解开。这样的动作你可以大概重复做个3次哦。那现在是我做完了，你会发现可能在影片上看我动作的时候，我现在倒到右边就变得非常的快，那左边呢就会变成有点受限制哦。那其实我们真的在伸展哦，并不是说我们把筋膜弄松了，而是让我们的肌肉啊、神经啊适应这个张力、这个空间跟长度哦。所以我们在做，为什么只要5到10秒钟而已？因为我们是对神经去做一些刺激哦，跟给它一些讯号，告诉它我们需要这么样的长度哦。所以在操作的时候，不是说我们时间拉得越长，它的效果就越好。所以我们可以试着少量多次，而且你只要做得到精准的话呢，其实你时间是很短，而且就可以提高很高的效果。如果你觉得这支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请帮我们分享给你们亲朋好友，让他们知道，有这种方式呢，可以提高肩颈放松的效果。那如果想知道更多有帮助的知识跟影片的话呢，也请多多的关注我们哦。那我们这一次呢就到这边哦，那我们下次见喽，拜拜。